动情是容易的，因为不会太久，远远的，仿佛可以触摸。留恋是不行的，因为曾经拥有，被思念缠绕着，无奈我们更懂彼此是彼此的过客啊。爱情是个轮廓，不可能自由，把最初的感动巨细无遗的保留心中，不容许让时间腐朽了初衷，所以放手，所以隐藏湿透的袖口，不要挽留，不要回头，继续下